过年前夕，高雄市警方展现了年前净化治安的决心，积极扫黑肃毒，打击犯罪是大有斩获。一举在凤山及左营查获了两名男子，不但持有安非他命，并且还在住家改造枪支，现场起出了大批的子弹。新大警方摸黑扫荡，会在高雄凤山的这间民宅顺利查获林姓及孙姓男子，只有安非他命，大批枪械及改造工具。过年前夕，高雄市警方展现年前净化治安的决心，大有斩获。昨天晚上八点左右，在凤山市一个孙姓嫌犯的家中，起获枪支，长短枪各一把，子弹73发，还有改造工具一批，旋即向上溯源，锁定另一个林姓嫌犯，并向高雄地方法院检察署来申请拘票。持着拘票，于昨天晚上9点半左右，在本市左营区某停车场内，顺利将林嫌逮捕到案。一字排开，有毒品、吸食器、枪械改造机具、M4 突击步枪、土耳其 PT24 手枪、子弹73颗、半成品30颗。另外还有在林姓嫌犯左营住家查获的掌心雷一支。全案于今天早上，依违反枪炮刀械管制条例及毒品危害防治条例，来移送地检署侦办。年节将届，警察维护治安的决心绝不松懈。以其达到让民众能治安平稳、交通顺畅、人民安心的目标，让全国民众安心过个好年。根据警政署统计，近90%的持枪犯罪都是使用非制式的改造枪支。为了维护民众安全，春节期间警方非但不松懈，更强化重要节日安全维护三大主轴，确保市民平安过好年。记者潘志光、罗少君高雄报道。